谁能想到把鸡蛋倒入辣椒里，出锅瞬间就成一道大人小孩都爱吃的美食。这种不辣的辣椒，不知道你们那里叫什么？把它切去头部，挖掉辣椒籽，碗中打入3个顺产的鸡蛋，搅匀打散，再把蛋液倒进辣椒里面，水开计时大火蒸10分钟。准备一个不要钱的土豆切片，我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麻烦您给我点个免费的小红心支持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蒸熟后切成厚一点的薄片，摆个好看的造型，热油爆香葱花，再淋上一圈白灼汁即可。一道鲜香嫩滑的青椒蒸蛋就做好了，是不是很简单？鸡蛋像我这么做，鲜香嫩滑，大人小孩都喜欢。喜欢你就转发收藏做起来吧。